当山峰没有棱角的时候，当河水不再流，当时间停住，日夜不分，当天地万物化为虚有，我还是不能和你分手，不能和你分手。你的温柔是我今生最大的守候。当太阳不再上升的时候，当地球不再转动，当春夏秋冬不再变化，当花草树木全部凋残，我还是不能和你分散，不能和你分散。你的笑容是我今生最大的眷恋。让我们红尘作伴，活得潇潇洒洒，策马奔腾，共享人世繁华，对酒当歌，唱出心中喜悦，轰轰烈烈把握青春年华。让我们红尘作伴，活得潇潇洒洒，策马奔腾，共享人世繁华，对酒当歌，唱出心中喜悦，轰轰烈烈把握青春年华。对啊，好久没有回来了。是的，是的，是的，是的。哎呀，我们其实今天特别特别开心啊，又把这个友朋请到我们这个节目的现场。现场的观众一听到这个音乐声响起的时候呢，自然就热血沸腾了，很激动。对，而且在那个时候呢，这个至少听了几千遍以上啊，大家都会唱了。对对啊，因为每一个人的成长经历可能都跟这部片子有关。那我知道最近这个湖南卫视又要拍《还珠格格》了，对不对？嗯。对于这个五阿哥和这小燕子的人选，你有些什么样的建议？绝对有发言权的。我觉得因为在戏里面，其实五阿哥跟小燕子大家都是初恋，它是一段非常美好纯真的恋情，所以我觉得在选择演员上面还是应该要直朴一点，纯真一点。我觉得那段恋情会比较动人，比较纯真。那有比较接近的女明星吗？这个我觉得小燕子挺难选的。对，因为如果她的表演痕迹太重，其实会显得做作。是、啊、对，可是如果真的太没脑袋，大家也会觉得不舒服啊。对对对对。哎，那个有没有缺小太监的角色啊？啊，里面好几个，桌子凳子椅子都有。哎，你稍微有点自信好不好？你还可以去竞选一点的。还是有缺书童那个四九。对，天天兄弟包圆所有的太监了。对，嗯，对啊，还有这样的呢。直接，其实呢，我们大家都知道，这个今年是虎年嘛，这个小虎队到现在已经是整整的红了，有20年了，有20年了，陪伴我们所有的朋友。哇，我觉得我自己的所有的成长过程都在大家眼下。是啊，其实这是一件特别特别幸福的事情。我觉得也是一种人生的财富哈。然后每一步其实都有被记录啊，多少人有这样的幸运呢？是的，我们再次用这些掌声感谢我们的苏有朋，谢谢，谢谢，谢谢，新年快乐，谢谢，新年顺利啊，一切如意。那我们今天。